这减减肥了，太胖了。身小点儿，他哪里胖？正常的。小花花出来了。那里，拿好手机啊！那里2个。拿好手机，肯定是。他还不出来呢，不动弹了。主播呢？谁远了？我这边出来呀。我能坐下。好轻呀！胖。这减肥了，太胖了。身小点儿，他哪里胖？正常的。哦吼。